看清楚哦，只有一次哦。第二下被甩掉了。头拢中间啦。这白痴几点啊？我不做了，我不做了，白痴哦，不要乱呐！我不做了，哎，点错了，点到我不做人类了。 99。然后请改形状，让它变成你的形状吧。太小啦！请你不要想歪，或者说很正常的东西，请你让它变成你的形状，我并没有说错。你说弓箭吗？对，干，有时候想要的形状。对，说出想要的形状。这个就非常没问题。What the fuck？ 大哥，他是用录音的哦。然后接下来哆来咪发嗦就出现了弓箭，咦，好了，那就停哦。好，按停。